大家好，我是于美，我今天准备分享一道我们莆田的特色美食糯米糕。我现在先剥一点花生，我来备用。好了，现在剥好花生了，我们把它剥热一下，不用放油，就这样直接干炒，把花生给它炒熟一下。花生它本身就带一点，就有带一点酸味。炒到花生皮表面有点糊的，然后那个花生香味出来后，就给它倒出来。现在我们趁热把花生碾碎。碾碎后，把这个花生皮给它摘出去，摘掉。不用碾得太碎，留点颗粒，像这样就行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些花生粒还有糯米粉，这个是炒熟的糯米，好，碾成的糯米粉，这种是还生的糯米，还有糖给它搅和一下，然后把花生粒加进来，再加入适量的白糖，这个可以按照自己口味来加啊。给它搅均匀，好，搅匀后放在这边留着备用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和一下糯米粉。这里面是开水，用开水来和，用筷子给它搅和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先给它搓成汤圆状，圆圆的，然后再给它稍微压扁一点，就这样。不用压得太扁。好，先热锅烧水，水开后下入这个糯米饼。取开后轻轻的给它搅动摇动一下。盖上盖子，给它再煮一下。煮到糯米饼全部都浮上水面，说明它已经熟了，可以关火。捞起来，先给它稍微的沥干水分一下。这个是刚才准备好的熟糯米粉，还有花生粒跟糖。现在把这个直接倒在这上面。现在把这个糯米饼这样用力的压一下啊，稍微用力一点，不然这个花生米它粘不上。然后翻过一面再压一下，啊。哎呦，这一块这么大块，再来点花生。现在煮熟了，好，赶紧尝一块。嗯， Q Q 的真好吃，甜甜的还带着花生的香味。这个糯米糕在我们这边8月初3，每家每户都会做，
因为八月初三是那个灶神的生日，也就是我们灶王爷啊，他们都会，一般大家都会去做，来祭拜那个灶神，非常好吃。这也是我们莆田一道非常经典的美食啊，甜品。非常好吃，我能吃好几块。嗯 ，QQ 的，而且吃起来不粘牙，嗯，非常的香。嗯，穿上这花生，香味十足。像老人家啊、哦，牙口不好，吃这个真的非常的适合，一点都不长牙。啊，小孩子刚刚长牙齿的，很适合吃这个，非常好吃。好了，那本期视频就先到这了。我是农家姨妹，喜欢姨妹的朋友帮忙点赞、关注、转发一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